车子出现了异响，怎么样第一时间知道是哪里出了问题？概率最高的是这个刹车系统。它异响常见的有2种，第一种是轻踩刹车时尖锐的金属摩擦声，赶紧去检查刹车片是不是磨得没有了。第二种是踩刹车踏板时会出现咯噔咯噔的。卡钳导向销润滑不够了，或者间隙过大了。概率排第2的是悬挂系统，常见过减速带会产生咯吱咯吱的响声，这是橡胶衬套老化了，可以更换了。路面不停有咣当咣的金属撞击声，是减震器的顶胶或者平面轴承损坏了。概率排第3的是传动系统，最常见的就是皮带持续的沙沙响。这是张紧轮轴承有问题，冷车启动吱吱响是皮带打滑了。这个是可以调整的，老化的就把它更换掉。概率第4的是转向系统，常见的打方向的时候嗡嗡响。这个是液压助力泵的问题，或者打方向时咯噔咯噔响。这是方向机齿轮磨损有点大了。概率排第5的是排气系统，常见怠速时排气管有突突突突的声音。这是进气系统漏气了，或者某一个缸工作不好，或者加速的时候有金属共振的声音。这是排气管吊耳断了，或者是隔热板松动了。遇到异响先别慌，你录音比较清楚，只需10秒钟，你发给我，我就能告诉你是什么问题，要怎么修，大概合理价位是多少。